遮咧看是金门啊的款，飞来看个点啊好。画面上，一艘渔船搁浅在礁石上，动弹不得。这是金门籍的大龙号渔船，因为引擎故障而搁浅在礁石上。海巡队接到通报，第一时间赶到现场，却没有发现这艘船。透过管道才知道，原来大龙号渔船遭到中国的海警带回。经过调查，没有发现不法事证之后，在15号晚上放行，一船2人顺利返回金门。金门籍大龙号渔船疑似遭大陆公务船舶带回的案件，在3月14号下午15点18分的时候，本队接获第12巡防区通报，金门籍的大龙号渔船在大陆大伯岛浅礁区发生了引擎故障，且附近有陆方船舶在旁。疑似有登检的情形，在接获通报之后，本队立即调派了线上巡防艇 PP3585前往协助。在抵达通报的海域后，以目视及雷达搜寻，均未发现该船。同时，以无线电尝试与大船联络，亦无回应。14号的下午，第12巡防区接到大龙号渔船报案，指该船停在大陆大伯岛的浅礁内引擎故障，而附近有陆方的公务船疑似要登检，请巡防区协助。但是海巡赶到通报海域，并没有发现搁浅的大龙号渔船。本案经透过管道了解，陆方海警已将大船带回，经初步调查，并无发现不法情事。并在15日下午19点30分的时候，由 PP181艇载侧伴航大船返回金门海域。在发生类案的事故，除了我们会立即派遣线上巡防艇抵达附近的海域协处之外，我们也会立即与陆方取得联系的沟通管道。那在陆方完成了行政调查后，就会予以放行。大打2兵失踪，在中国被救起，引发骚动。这起海上意外连带引起关注。不过，事发之后，海巡队透过管道了解，金门籍大龙号一船2人被陆方海警带回。初步调查并没有发现不法事证，已经在15号晚上由海巡艇伴航，平安的返回金门。